搜遍了整个战场，为什么感觉还是这里的灵力最强呢？可我们之前在这里待了那么久，也没有发现灵雪所在、啊。再仔细找找，是在这里。 感觉得这里面有点邪气，可能是阵脚的原因，先进去看看。没想到。 孙果用法力遮住了阵脚，但是还是被我们发现了。我们现在就把这个灵穴给毁了。姬若尘，你若再毁灵穴，就无法回头了。你作为一个谪仙，竟然帮助孙果这种恶人，甚至用法力帮他遮住了阵脚，不惜牺牲整个战场，你也配叫谪仙？只要守住灵穴。 便能保三界平安，一个小小的寨城，就算得了什么？好，那就看你能不能保得住。 逃不掉的。灵，公子和茵茵姐成功了，灵穴被毁了。青衣。公子和茵茵姐成功了，灵穴被毁了。青衣小姐，青衣小姐，哎，李雪毁了是吧？ 你看，了，太好了！洛尘师弟和茵茵应该很快就出来了。可是玄真和姬师姐怎么还不见踪影、啊？<对>啊、以孙果和大然真君的本事，是很难困住玄真他们的。我还是不放心，嗯。我问一问。哎呀，算！